好，大家好，这是我们最后一次来讲焊接屏蔽罩的方法了啊。你们在实际维修的过程当中，像像五代啊、5S 啊、5C 啊、iPhone 6啊、iPhone 6 Plus 啊、iPhone 18呀，对吧？它们的屏蔽罩现在都是一体式的。什么叫一体式呢？就是这种一整个是吧？在一面主板上的这种，叫一体式的。这种怎么拆呢？在原装的主板上拆下来是吧？我个人建议使用施登利的大炮2310，200度把它吹下来就可以了。如果说你没有的话，可以拿风箱温度240度左右把它吹下来，不要高于240度。拆下来很简单，掌握风箱温度就可以了。那么装上去怎么装呢？装上去的话，不管是这种5S 的原装的主板是吧？还是板机，这个是板机嘛，是不是？我分别以原装的主板跟板机给你们讲解嘛，是不是？不管是原装的还是板机，都要注意一点的，就是它这个边上是吧？这两边的边上、边角上面都有吸点是吧？都有吸点。在原装的主板刚刚出厂的时候，全新的是吧？上面是有吸点的啊，这两边都有，对不对？两边都有。所以说你不管是原装的主板焊那个屏蔽罩，还是这种板机焊屏蔽罩，都要注意那个边角上面一定要有吸点，没有吸点你可以上吸啊，是不是可以上吸啊？上吸方法很简单呐，我给你们举个例子啊，就是呢加一点点焊油，是不是？然后拿那个刀口的那里头搞一点点吸，在上面这么划一下就可以了，就是这么简单啊，上吸就是这么简单，很简单嘛，是不是？边角上完吸以后，焊的话也很简单，大家注意看呢，这是屏蔽罩是吧？屏蔽罩上面是不是有几个卡扣的？一个卡扣，两个、三个，这边也有，上面也有。你要注意这些卡扣要对在正确的位置，也就是说，俗话说一个萝卜一个坑是吧？这个萝卜你必须得把它放到坑里面去才行。好，大家注意看了，给你们演示一下啊。首先这个萝卜对准这个坑，对不对？这边一个萝卜对准这个坑，上下全部都是一致的，对不对？这样就好了吗？是不是？是不是接下来我们就要焊了？接下来这个边上面是不是有？如果是有吸点的话，这个边上面如果是有吸点啊，我这是个板机还没上吸啊，因为我懒得上，给你们演示一下嘛，是不是？我只上了几个啊。如果说你在上好吸以后怎么做呢？你只需要拿烙铁这样点一下就能够焊上去。如果说焊不上去怎么办呢？焊不上去的话，那说明你的吸点上的有点低，或者说上的有点少，没关系啊，加一点焊油，然后拿那个烙铁搞一点吸降，这烙铁平着这样放上去点一下就焊到了，就是这么简单啊，点一下就焊到了。再看这个下面呢，这个下面啊也一样啊，我加点焊油，然后拿烙铁这样去点一下，是不是也焊上去了？对不对？还有这个上面嘛，这个上面是不是这个地方也需要来焊一下？你可以事先一开始就把焊油加好，加点焊油，拿烙铁搞点吸浆，这样，那看好啊，点一下就不就可以了，是不是？这样点一下就焊好了。再焊这一边嘛，这一边也一样啊，加点焊油。然后拿烙铁搞一点点吸浆，点一下就可以了。如果说点不上去的话，就要考虑是什么原因造成的，可能是吸点过少啊，不均匀呐，都会有。点一下了，吹一口气啊，再点一下呢，这样是不是焊好了是吧？焊好以后呢，一定要注意拿那个吸板水是吧，把它刷一下，刷干净一点啊，免得人家拿你的板拿的手上粘的要死，是不是？所以要注意一点卖相啊，这样这焊好了吗？是不是？焊好以后，这一面是不是也要焊？这一面焊的方法也是一样的，一模一样。因为这一面我没有给你们准备那个屏蔽罩，所以说不给你们演示了。
但是焊的方法是一模一样的啊，焊的方法是一模一样的。最难的无非就是这一面嘛，是不是？除了这一面还有什么最难的呢？像这个地方你没焊好，对不对？是吧？还没焊好是吧？这个没焊好的地方怎么做呢？要注意啊，这个没焊好的地方肯定是因为你那个上锡没上好，知道吧？因为我跟你讲过，这一排是吧，都是要上锡的啊，都要上锡。只有你上锡以后，你才能把它完全的焊好。拿到点一下，补救一下，然后吹一下，等它冷却一点，一定要等它冷却一点啊！等它冷却一点以后，再拿到铁。现在就焊好了，是不是？现在焊好了，焊好以后，同样的，只要你焊过是吧，都要拿刷子刷干净，刷干净就不会粘手嘛，是不是？人家拿你的板呢，拿着就不会那么粘，对不对？所以说，不管是板机也好，还是这个原装的主板也好，焊的时候，细节就是这个边边角角上面是吧？边边角角上面，那边边角角上面一定要保证有吸点的。原装的，这是一张原装的主板来的，大家看到 A7 嘛，有封胶嘛，是不是？它的边边上面是有吸点的啊。所以吸点一定要上好，你不上锡的话，就会像我这样焊的松松垮垮的，所以一定要上锡啊。那么今天的课程就到此结束了，焊前面的也是一样的，希望你们能够实践一下啊。好，再见。